香港回归的时候，它的 GDP 占到中国的18%左右，很大很大，对。可是到了现在，它的 GDP 的整个一个大概只有3%左右，所以很多的人就开始怀疑，就是说你这个香港的话是不是还那么重要？可是对我一个在这里生活在这里的一个金融人来讲，其实我觉得香港的这个地位，在一个较长的时间之内，中国的任何城市，实际上根本也都还是没法改变。对，我讲几个例子，讲几个数字，我觉得其实可能大家就可以非常清楚地看到这个它的作用。一个就是现在我们的企业的融资这一部分，每年的话，香港的这个资本市场的话，为中国的贡献大概是1200亿美元左右的贡献。那么在这里的这个中国企业占到香港市场的大概是1半。哦，那非常大的数字上面来讲，对，而交易额来讲的话，差不多要占到70%。就中资，所以这个两边它是重要，这是一个。第二个投资，这个过去的改革开放的话，我说如果分成2个阶段的话，前一半主要是靠香港给中国内地输送资金。如果没有香港这么一个平台，那么国内的话，这个改革开放支出所需要的资金是不可思议的，因为你根本不够的。对。那么即便到了现在，通过香港这个平台进入到大陆的投资，还是要占到这个外来投资的50%。哦，一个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一个渠道，就是海外的这个第一站，或者说进入中国的门户，还是把它放到香港。那么现在的话，实际上大陆的资金现在的话也都在往外走。其实你也同样可以看到的话，50%第一站到的香港，然后再往外走，特别是未来中国企业走出去，配置资源，那么到未来的话，这个我们的一带一路，这些东西的话，在香港的话，它是依然非常的重要。50%的对外投资的量，也还是放在香港。人民币的离岸中心、结算等等这一块的话，香港依然是最大的市场。您在上海其实也有过非常长时间的学习和这个生活的一个经历。是。上海和香港现在都是中国极力打造的2个金融中心。这2个城市，它的这个各自的独特性，我想您可能比一般的这个金融人士有更深的了解，能不能给我们讲一下？那个实际上我是92年，我的研究生毕业。就是我是原来读法律的，然后法律出来了以后的话，那个时候的金融机构啊都没有法律部门。上海的这个金融业的改革这一块的话，这个确实是走到了全国的前面。可是你回过头来，就是当我们这个来到香港之后的话，你突然之间发现的话，金融业这一部分的这个国内和海外之间的差距还是蛮大的。还是需要一些课要来补。那么这里呢，就是说最大的一个是市场的本身的环境不一样。你比如说这个香港，它就是一个完全的一个自由的一个市场，所以它的资金的流进和流出，它是没有任何的没有任何的界限的。对。所以这个事情实际上，你要说问我上海和香港之间的最大的差别是什么？最大的差别就是一个是在充分的市场条件、市场的这个竞争当中，一个的话还做不到。那么但是同时的话呢，也看到就这几年呢有一些发展啊，也带来了一些新的一些变化。这个变化在哪里呢？就是 FinTech， 关于就是这个对金融科技的发展可能会给中国所带来的影响力。这块我自己呢很有信心。是你的意思说，这种改革是由下往上的一种改革，是吧？对，就是技术的这个改革，从技术层面再来推动这个本身的一个市场的规则的变化。这个我觉得，这个可能会对于传统的所谓的金融行业来讲的话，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冲击。这个为什么我过去我说不愿意投资到中国的这个 FinTech 这个领域当中呢？因为
当时监管还是个监管的问题，我觉得监管不充分，当时的这个很乱，再加上所谓的 P2P， 这个里面的话，借着所谓的互联网金融的这样的之名，就鱼龙混杂，就没这个信心，对吧？没这个信心。可是经历了这么多年的变化之后，现在发现，这个领域的话，你必须得去投资啊。为什么？因为这个可能是代表了中国的金融业的未来。那现在正在推这个粤港澳湾区，把这个地区的这个概念给扩大化。你觉得这方面对香港会不会有一些？我觉得会有的。我们前段时间啊，我和这个就 Pony， 和那个沈南鹏，我们在这里做了一个基金，叫 Hong Kong X。Hong Kong X 基金是干什么的呢？事实上，香港的有一些的这个科技的话，实际上是很发达的，只是没有在香港很好的使用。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这个大疆无人机。大疆无人机的这个科技呢，实际上是香港科技大学我们做这个基金的哈，跟 Pony 啊、跟 Neil 他们一起来做这个基金的目的，就是希望把香港的这个好的一些这个技术的话，能够真正的我们支持它，一方面是让它这个长起来长大，另外一方面的话，我们是希望它将来的话在香港落地。那我们实际上希望也很高兴的看到大湾区啊等等的将来的这个一体化的工作，就是一体化以后所带来的庞大的市场和各自的优势的整合，我觉得会带来一个很大的潜力。您曾经说到这个光大控股的这个对标的这个企业啊，对，是黑石。是想做中国的黑石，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就黑石的这个操作模式是一个什么样的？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讲啊，我们离这个黑石的这个差距啊，还是很遥远的，因为这个作为一家百年老店哈，这个很成熟。那么黑石它的特点呢，它是以私募基金为主的，它基本上不太做二级市场。光大做吗？我做二级市场。那么实际上呢，就是说这里面在这个所谓的模式选择的时候的话，当时也有人劝我，就是说你这个如果说你专注于做一级市场，PE 投资行不行？二级市场这部分的话，是不是就放弃？那么我当时这个从模式选择的时候的话呢，其实我们也有过很多的考虑。事实上，我们后来的话，在针对这个中国市场的这个特点的时候的话，其实我们后来还是把二级市场这部分的话还是捡了起来，因为有需求，确实有需求，而且两边的话，我说我们也希望它能够将来的话防火墙也建得比较好一些。事实上，我们不仅做了二级市场，我们还做了加成基金，很灵活处理它的这些需求。所以就在处理这个问题的时候的话，就希望我们能够更多的用投行的手段来处理我们投资的一些事情的时候，那就应运而生一些产品。而这个产品实际上本身的话，我们没有叫它是加成基金，我们就说叫它是一个结构性的投资产品，规模大概也蛮大了。大概我们现在的 PE 这部分，大概是在将近1000亿港币。1000亿港币。我们的二级市场这一部分的话，我们的这个手域光控，和我们二级市场的产品这一部分，我们加起来的话，差不多要1500亿的人民币。那反而还多一些，还更大。对。但夹层这一块的话，稍微小一些，但是很灵活的，因为它是一个滚动的状态，工具性的。那么这一点跟黑石完全不一样。这个就不太一样。但是也很多的话，其实从他们的技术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我们现在实际上我们还是学它的。你比如说专业化，那这里面的话，现在我们也做了很多的专业基金。来做专注于某个领域当中去做某些事情。说起海外并购哈，国内也有很多这个民营企业，它其实对外海外并购的这一块也走的步子也比较快，但是他们在这个海外并购的这个路上，其实不是说是那么的顺利，不顺利。对，这个你怎么来看呢？这里呢，就是我觉得可能有几个方面啊，几个角度我们可以看看这个问题的。一个的话呢，就是这个。从时间这个角度纬度来看看，2000年中国提出来一个叫中国企业走出去，对，那个也是围绕着中国的产业结构调整来做的这个战略。
2000年以后的中国企业走出去的是干什么的？主要的当时资源，如果要看看主要的企业的话，还是国有企业为主，对，民营企业少一点。走出去之后的话，有的企业的话很负责任，跟当地政府啊等等的各方面的之间的话，都形成了一个非常良好的互动。那么给中国的话，实际上在为这个2000年以后的中国的高速增长提供了动力。对，否则的话，当时的话说70%的石油进口是要通过马六甲海峡进入到中国的，那个时候的话你就没办法来支撑。那么随着中国经济当然也落潮，落潮了之后的话，实际上在能源资源领域的这些并购的话在减少。对，它的需求量本身需求量本身也减少，所以后来不是这个某一些企业吧，某一些大型的国有企业后来损失非常惨重。对，在这个领域当中，这个是交了很大的学费的。那么这是我觉得是个第一个阶段了。但实际上这个阶段的话过了以后的话，其实很多的民营企业那个时候再走出去的时候啊，就包括到现在，中国企业走出去这块上面的话，现在的高科技的并购已经超过了能源资源的并购。高科技还有这个消费类的，这就是品牌呀等等的这些东西，就是比如说后面的话，后来又出现了一系列的所谓的球队的并购啊等等的这些东西啊，这个也有。我觉得不是说文化产业的并购不好，而是说这个文化对于文化的理解这一部分的话，说句实在的，就是有时候你说你收购了以后如何为中国所用，跟中国之间的这种对接文化交流能够进一步的深入，是要有时间的。对，要有时间的。那么所以这里当然还出现了有一些情况，后来带来了所谓的这个中国企业走出去的负面的一些影响的。你比如说把中国的资产如何转移到海外去，那这是另外的一个问题。但是就是说这个中间后来就带来了，当然说你说中国企业走出去当中的正面和负面的一些事情。对，还是高科技到了现在，高科技依然是中国企业走出去当中的最重要的一个并购的手段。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我觉得00年以后的关于中国企业走出去这个一波的话，对于中国的产业结构展现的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当然现在讲到一带一路了，这是到2013年、2014年我们习主席这个提出来这个一带一路的这样的一个，实际上这一波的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战略本身，对于带动中国企业走出去是有好处的。你比如说现在的腾讯也好，你比如说阿里巴巴也好，它的 e-commerce 包括它的这个电信 TMT 的这块领域，华为走出去，这一块实际上它是很现实的，趁着国家的一带一路的这样的一个政策的话，积极的支持和就走出去了。是。那么还有一个呢，现在呢，说句实在的，作为中国这么高速发展了以后，确实美国也好或者欧洲也好，它有戒备，所以这个戒备以后，就带来了 CFIUS，这个怎么样能够来审查你？是这些事情的话呢，正常嘛，非常正常。但是这里面的话，我说也要尊重规则。所以在我们做美国的、欧洲的并购的过程当中，我们每个项目我们都去进 CFIUS。这里面你比如说像我们在美国收购 BEP， 那这个企业的话，过去曾经有一部分还是航空航天领域的，尊重规则，把这部分拨出去，留下的是汽车领域的这个检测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技术平台。那这一部分我们就把它带回到中国来。实际上我们带回到中国来以后的话，这个也是个双赢的局面，扩大了这个企业本身的在中国的市场和销售，也带动了美国的就业，也打消了他的顾虑，对，所以这个里面的话呢，我觉得呢还是很重要的。那么这个是一个，另外呢，确实是从技术上面呢，也需要做一些调整。香港就是一个最好的地方。我就说在过去的并购当中的这些的话，用基金的形式如果是去并的时候，你说这是谁的资金啊？这是个中国企业吗？你比如说在我们的特别机会基金里面，我们大部分的钱是来自于全球的投资人。那么就这个时候的话，实际上就是慢慢的就把这些所谓的这个政治化的一些因素，能够通过你的基金的结构的调整，把它打消掉了呀。是。
陈老先生，我们刚才是谈到了这个海外并购哈，对，其实国内现在并购也非常的多。我看我们这个跟这个 IDG 也成立了这个并购基金是吧？在国内去年到今年其实还没有落定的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并购案，就是万宝之争，争议很大了，对吧？啊，您怎么来看这个事情本身？这个事情本身的话，我首先的一点，我觉得，作为资本市场来讲的话，你要认规则。对。实际上，这个事情本身的话，我们也其实有时候感觉很遗憾的。这个很多的时候的话，到最后的话，都不是按照规则来做办。你比如说，什么叫股东？股东就是最大的，对不对？我们要尊重股东利益。对。你作为管理层来讲的话，当然应该尊重了。对。这个东西，你如果说你不尊重这个的话，那就是实际上就是说你不尊重现代的这个企业制度所设定的一整套的东西，就是契约就摆在那里的。对呀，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说你一开始的时候说你说你不如果说连这个现代的所谓的公司治理的话，你都这个不能够尊重这样的一个规则的话，对，那没办法，那就没有这个所谓的底线就没了。所以这一点的话，我觉得就是这个很遗憾的，就是怎么样来处理好这样的一个事情。当然后面说你说你这个钱是怎么来的，你这个钱是干净的或者不干净的，实际上这个事情的话本身的话，我们没法判断。对，我们只能够说这个股东就是股东。就说你股东就是股东嘛，你钱是另外一回事情，对吧？所以后来的出现的一系列的反复，其实我们也感到也很遗憾。就是说这里面当然就是说也带给我们很多的思考，就是实际上中国的所谓的市场化的现代企业制度的建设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实际上就这么一个。对。但到了现在了，当然慢慢也尘埃落定了。我们也希望它能够这个万科这么好的一个房地产品牌。不好意思，我们查了一下年报，对，我们看您的这个年收入是一千多万港币左右啊。您对自己的这个薪酬满意不满意？我满意啊。这里面这个实际上啊，说到底的话，这个我说我和我太太都不是物质主义者，是吧？所以这里这个说句实在的，比上不足，比下有余。人呐，我说这个还是个心态的问题。对，我说我过去的话，我这个10年以前到这里来的时候，我当时拿的工资可能比国内还要少。是吗？对。就当时很辛苦的，给你提供一个宿舍。你说这个，我就想起我们采访过这个，朱米一先生。对。他说他当时从世界银行到这个回国的时候，工资是减了90%薪酬。是啊。李小加先生也是，他到香港之后工资也非常比以前要落差很大。是啊。但是还是有一种责任感。我说这个东西不能比的。对。这有些东西没法比，因为我们也在享受着其他的 PE 机构可能没有的东西。比如说呢？你比如说光大的品牌，你这个有时候我自己一直在想这个东西，没有一个光大的品牌在这里的话，你的资金成本有这么低吗？你的融资的便利有这么便利吗？所以很多事情，当然很多时候说，那光大的品牌不是也是你们自己通过这些年的这个努力，把它这个擦亮了嘛，对吧？对，互动的。这个东西啊，就是这不要过度的强调我们自己在这个中间的作用，也不要这个抹杀光大品牌本身在这个中间的作用。对，所以我是很满意的，没有不满意的。很多人都会问我这样同样的问题，是吧？非常满意。说起这个薪酬，就是国内他现在也在对这个国资的这个老总的薪酬做一个改革。对。外界通常把它叫做限薪令其实是分类的一个管理。对您怎么来看这项改革呢？就有您作为这个香港中资机构的一个领头人，您怎么来看国内的这个他的这个高管薪资的改革，有什么好的建议没有？我觉得这个一定是一个短时间的做法。因为这个企业啊，如果你要真的想要让它干得好，我就说。你得要让它符合市场。对。如果你不符合市场的，它没有生命力。它走不远。你比如说现在的关于这个限薪的问题的话，限薪的问题，我相信是个权宜之计。对。这个权宜之计和我们现在的体制本身是连在一起的，因为这个很多的企业，既是官，也是商，
是的。所以我就觉得未来的改革，你应当是把这两者分开来，走职业经理人的道路。既然你走了职业经理人的道路了，你就不要再想东想西了，在这边做着官，那边还想经着商。您刚才讲到那个跟沈南鹏先生有很多的合作，因为沈南鹏先生在国内也是一个非常活跃的一个投资人。对啊，就是红杉资本的这种投资跟这个光大控股比，他们的特点是什么呢？啊，我们呢实际上呢两个呢走不同的道路，但是可能会殊途同归。怎么说这样的一个事情呢？其实红杉资本在中国的投资呢，过去啊，他做的主要的是做 VC。早期投资，早期投资的话呢，你看南鹏先生的这个过去做这块领域当中的话，叫买跑道，买机场的，他可能会捕捉这个领域当中的最好的企业，他就去下注，就有冠军气质的企业。对，所以这个东西它就是可能在一个领域里面，可能他投2家、3家甚至4家都有可能，谁跑出，谁就是胜者，他也就是赢家。对，那么中国的这个投资呢，它从这个VC，它肯定还是要继续的要有，就支持搞早期高科技，并且的话靠自己的眼光来捕捉未来的这个发展的方向。红杉资本本身的话，它也在往中后期的方向在发展。随着它的前期的这么多的企业的慢慢成长成熟，它后期的基金的模式也会往后走。而我们呢，正好是相反的。我们过去的话呢，受制于国有体制，就对风险的容忍度没那么高。对风险的容忍度不可能有那么高，因为当时这种情况下的话，你不能够有这么高的容忍度啊。是。但是问题在于，新经济领域你不去冒一定的风险去做，你怎么能够有收益呢？所以现在我们光大控股会不会也有改变？所以你的道路的话是从 PE 这一部分，往 VC 你不得不你也得要往前走。对。所以为什么我说叫殊途同归呢？他们是从 VC 往后走，我们是从 PE 往前走，各有特点。对，像这个您刚才提到的这个，沈南鹏先生，对，您刚才应该比较熟悉，非常熟悉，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人呢？聪明，大智慧，对您的评价是一样的，是吧？那个南鹏我们比较熟悉啊，但是这个 PE 界来讲的话，我是非常佩服的一个人。对他们做的确实是很好，而且眼光非常独到。像熊小哥先生呢？熊小哥也是，我觉得这个也是聪明，这个真的是这个小哥的和南鹏的工作方式还不太一样啊？是吗？不一样在哪儿呢？这个我觉得南鹏更多的可能。他实际上involve 到项目中间的还是很多，非常的多，很细致就像我们记者说的，深入到一线里面去，对，是吧？也许你要问他的话，所以只要是红杉投的，可能每一个 deal 他都很清楚啊。在这个领域当中呢，真是非常勤奋、勤勉、聪明加勤勉哈，可以24小时不睡觉，我看他都可以。我开玩笑，所以很多时候小哥的呢，更多的战略，这个各有特点。我就说这个团队里面，所以我就在不同的团队里面的话，其实大家都可以充当一个不同的角色的。对，小哥我觉得是战略方面，我觉得还是很有自己的独到之处。像熊小哥先生，您还有这个沈南鹏，还有我们之前采访的李瑞刚先生，对。您觉得你们这些投资人，他的这个共同的特质应该是什么呢？敏感，那跟新闻工作者一样，对市场要敏感。对，这个我觉得可能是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说你要捕捉市场上的一些点。所以其实敏感就是判断，对吧？就是判断，就是你非常敏感的捕捉到这个机会的话，要懂得去下手。对，我自己我觉得在这里面的话，我觉得有几个 deal 的话，其实我们还是蛮有意思的。你比如说飞机租赁。飞机租赁哈，中国飞机租赁，当时我2011年收购它的时候，5架飞机，当时的话我上了4次董事会，董事们对于这个，尤其是第一次董事会，正好是一乘空难，说我我要收购这个中国飞机租赁，好了，这个董事们就都不那个。对。后来我1年多当中，我上了4次董事会，
来谈这个事情。后来到最后，这个后来就问我说：“你是不是真的是一定要做这个deal？” 我说：“这个deal，我认为应当做。”为什么你当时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个非常坚决的要做这个事情？其中的第一个就是资产配置，因为飞机它是一个非常标准化的资产，飞机的应收账款你可以把它作为一个标准的资产证券化，可以卖出去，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其实你花很小的钱，你可以撬动很大的一个杠杆，而且这里面的相对来讲风险又是比较低的。但是当时市场上不像现在对于这个所谓的飞机租赁那么看好啊，就还很陌生，很陌生。就是说你为什么要做飞机租？11年当时买完以后，大家都不看好。我们慢慢利用我们的 credit，把这个飞机租赁的话，从当时的5架飞机做到现在，到今年年底，我们要交付120架飞机。我们买了140架的空客，买了这个现在又在买另外的一个不同的飞机种类，要下很大的单。同时的话，我们也帮助中国的这个商飞走出国外，做这个海外的出口。那么这一下子就是你包括从国家战略这个角度来讲的话，航空产业的发展，其实也挺耐心的一个培育哈。耐心培育也好几年的时间。那一定的，那是一定的，你一定要有耐心去做这个事情。对，这中间都是一些布局上面的一些做的一些事情，但我觉得。我说，如果要是我自己在这骄傲的地方是，当时看得很准，就是在11年的时候的话，做了这样的一个投资的选择，对，而到了现在，回过头来再看，让你有几十倍的收益，所以敏感很重要，就是对市场这个里面的话，说到要对市场要敏感，那你就得要懂这个市场。说到这个敏感，我们看了一下您跟这个 IDG 的这个合作，对，我们在通州有一个项目叫新北京中心地标，是吧？对，当时我们就是算账。我们当时觉得呢，这个项目呢，通州的我79万平方米，对啊，我们花72个亿。现在想起来好便宜。你想想，一把买下。对啊，花72个亿，一把买下。当时做这个项目的时候的话，我们没有觉得它未来的话，北京会搬过去。没有吗？没有。但是你那会儿好像已经有一些有消息说，但是我们没有把这个东西是作为我们考量投资这个项目的一个因素完全是从生意上的这种生意上面，我们当时算账的时候，当时我们成本和未来的售价之间，我们认为有钱可挣。而我们的团队的话，对他也很有信心。那你们当时是怎么算通州那个地方的一个你说算账啊？那有些细节我还不好跟你说，但是我们总体上觉得的话，这个项目本身的话，回报率我们应该是能够有20%以上的回报。就当时那好保守哈。对，当时是确实是就是有20%以上的回报，但是后来确实是和我们这个和我们的这个期望啊，那确实发生了很大的反差。当然这个项目现在的估值啊，从原来的72个亿的话，大概要将近300个亿。这个确实，而且是我们大部分都是用我们自有资金所做的投资。其实这也是一种敏感，是一种价格的一种敏感，是吧？过去实际上对于房地产这一块的话，大家这个看它呀，其实也有很多的这个不同的心理上的一个发展的一个阶段。你觉得还是货币超发引发的一个现象是吧？我觉得货币要有气数。对，还幸亏到了房地产领域里面，要不然的话到消费领域那还得了了，那变成了日常生活的通货膨胀了。对。所以这个呢，我觉得呢，未来的话呢，要有一个挤泡沫的过程。这个泡沫的话，通过汇率的方式等等的话，我想也都是挤泡沫的一个过程。